大家好，欢迎收看大爱会客室。美清师姐回到校园里开始继续念书了，不过这时候班上同学的念书风气似乎有点不太一样，很多人可能是为了混张文凭或者是要找对象而来的。但是美清师姐啊，心里其实虽然就算有一点点想结婚，但是还在等待姻缘成熟时。今天我们邀请两位来宾来到节目当中，欢迎我们的李美清师姐。美清师姐好。主持人好，全球观众大家好，以及我们全是美清师姐的女主角秀琴。秀琴好。宜宾好，以及全球带的朋友大家好。年轻的时候美清师姐就被人家称为这个罗东一枝花，可见那时候这个要追你的人应该是有没有排队排很长，要拿号码牌。对是有不少啦，但是都看不对眼，看不对眼。所以你自己对于那个爱情的看法是什么？会觉得说顺眼最重要吗？我比那时候我较爱讲吼，按家己自由恋爱安尼吼，啊家己来去当着安尼啦，啊结果都未向，老实啦，故意啊，内向啊，啊后来嘛是吼，阮去读夜校嘛，总啊想讲啊，因过家庭艰苦，无读册，读到小学毕业尔，啊无嘛来个暗时啊读者暗学啊吼。分一个文凭啦，哈，啊，无嘛交朋友嘛好安尼啦。所以秀琴，你演到这一段的时候，看到这个美清师姐哦，是这样子的，可能在经历了失恋之后，有发现是不是对自己自信心比较没有了吗？所以班上同学其实当时好多人说，要帮她介绍啦，说媒。其实美清师姐大部分是不愿意的。对啦，就是会觉得说，有一点点被打击到信心。可是当然心里也会觉得，如果有不错的，也可以试试看啦。但是基本上还是要我自己觉得他不错，我才愿意交往这样子。哎呀，对。那你自己以前在学生时代的时候，有没有经历过身边好多的朋友都渐渐的可能交了男女朋友啦，或是走入婚姻，但就你自己一个人是单身呢？哦，是我现在的状况。其实以前，反而我是毕业之后也是谈了恋爱之后，我的男朋友其实也都刚刚好都有刚好有男朋友在身边。我反倒是现在，可是我觉得现在这个状况，我自己还蛮满意的，因为就是可能是工作上也很忙碌，然后想法上也比以前成熟，所以现在是觉得说自己要更好，对的人就会出现了。所以现在只是还没到而已，他在某个地方会再跟我相遇，就等那个时间点的那个缘分到了，对不对？两个人彼此就会认识了。对，好一年才来了。没错。那美清师姐为什么当初会决定要在就是回到校园里头去念书，那个最大支持你的动力是什么？因为你白天又要上班啊，然后那时候的那个塑胶厂的这个，对，他其实工作没有那么好做了，不是说单纯在里面顾就好，你常常要出去外面做爱推销啊嘛，对不对？所以那时候你好忙那常常要走银行的三点半。对，其实咱出社会了，咱才知道这学历最重要的啊，就一直想讲啊，找机会吼，啊，要过去读一个，一个夜间部嘛，充实自己啦。啊，结果无读册，啊，去考都考掉啊。安尼可见咯，我做囡仔读册也不是足巧的哦，是家庭上起也无在条读。所以呢，尾仔就是过去读一个。夜校嘛，这样子啊。所以那个时候班上的这个读书风气是不是比较没有那么兴盛啊？有的都结婚了嘛，有的学历上啊，有的已经结婚的太太啊，嘛有迄个十五六岁啊，迄种的啦，拢有啦，参差不齐啦，就是讲，像咱这款的派嘛，几个啊尔啦。所以当阵少年的时阵哦，会惊长辈问你讲啊，什么时阵要带回来看卖咧，还是什么时阵要结婚的这种代志无？尤其是身边啊，足侪朋友都已经嫁啊，你的姊妹啊，看唔是都已经结婚呐？因为吼，嘛是，阮嘛是算传统的啦，因嘛是对方先叫卖人去讲啦，先叫卖人甲我妈妈提亲嘛。是啊，我妈妈也是说啊，嘛年岁嘛有啊啦吼，啊那该当老嫁伊安尼吼，啊都红。红贵丁啊，安尼啦，所以我们认识才三个月呢，就订婚了。就订婚了。那在还没遇到庆功师兄之前呢，会不会长辈说啊，怎么美清都没有带男朋友回家呢？哦，没啦，嘿，我们爸爸妈妈，那当真的是妈妈嘛，妈妈嘛
真正是足传统的，妈妈的妇德很好啦，她的家教真的会，我也唔敢学别个人乱来哦。咱讲实在，妈妈的妇德有教育到我，她就中规中矩安尼吼，啊，咱个看看妈妈都遐尼规矩。啊，咱嘛唔敢学别个人乱来啦，所以才会单恋，对不对？不敢开口吼。对，不敢开口，真的。所以那个时候会不会觉得美清师姐其实她算是在当时应该蛮算能够自我实现的新女性代表？是哎，我觉得是因为以前很多是会啊，父母怎么安排我们就听话照做。但是美清师姐那时候除了很贴心父母之外，她自己有她自己的想法，所以其实我觉得是因为她本身自己做得很，已经做得很好，自我要求很高了，所以父母也就尊重她。那她其实两边都有顾到，都有顾到。很多人都讲说，这个学生应该要尽好自己的本分，就是念书。那恋爱可能会影响到这个念书的部分吼。不晓得两位怎么看？我先请秀琴说好不好？对于念书跟谈感情啊，我觉得是看阶段。如果那个时候如果是我也是像美清师姐那样的一个生长环境过程，然后在那个年代的话，我觉得我会觉得找到一个好像是觉得自己可以托付终身的对象的话，我觉得读书以后可以再慢慢念嘛，但是要找到一个好的对象可能就可遇不可求了，要把握机会。对对对对对。那师姐呢，恋爱会不会影响功课？你觉得？不会呢，我感觉有个天生的嘛，一种翘翘啊，无啥伫读册，但是考试我都嘛拢考袂歹啊，就是要不要去念而已啦。对啊，啊，即马你嘛做人的妈妈对不？啊，孩子有没有在求学的阶段跟你遇到同样的状况，有这种恋爱的经验呢？其实小儿子他在高中，刚要读高中就开始有谈恋爱哦。嗯哼，那时候都早餐去陪女朋友吃早餐呢。当我打卡通啊，我讲，儿子，妈妈现在是在偷债务哦，你交朋友要紧哦，袂当搞我生宝宝，我是无在甲恁饲嘛，无在甲恁娶，无在甲恁顾。哇，美清师姐，你说的这么直接啊！哎，对对对，哎啊，我教育孩子也是说要做朋友要紧，要互相尊重。对，我们真的就是很保守的那一代嘛。所以孩子听到你这样说，他的反应是什么？那栽啦栽啦，所以也挺放心的就对了。对对对，所以基本上美清师姐你不会说真的反对他可能在念书的期间不能交异性的朋友。交朋友没关系，好的朋友交互相嘛，互相鼓励嘛。还好啦，我三个小孩都没有让我失望。成功人囡仔叛逆，阮都无这个叛逆的囡仔，那是你教大心的，那是家庭教育的很好，身教啦，身教，身教是。所以秀琴你怎么看美清师姐她在可能教育孩子的这个观念啊，或者是说，她其实在这段期间她是把自己弄得好忙碌好忙碌哦，然后好像有为了要逃避一些可能人家的问吗，或是人家的追求吗？我觉得如果是小朋友的话，就是说他其实小朋友美清师姐可能没有太多时间教小朋友太多的事，就是很多什么规矩啊什么，可是小朋友其实他们都懂，看妈妈怎么做其实就已经在内化了，就他们就妈妈是这样做事，这件事情发生了妈妈是这样处理，我觉得那个就是一个教育的方法了。所以我觉得小朋友应该也看到妈妈辛苦，所以我觉得现在的那么贴心懂事都是从这些累积来的。所以在明天的戏剧当中我们要来看到我们的男女主角美庆跟清宫终于第一次要见面了，两个人的见面究竟是会互看对方不顺眼，还是会擦出什么样的火花呢？请您持续锁定每晚8点的大爱剧场新开运转，也感恩两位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感恩，谢谢，感恩。同时谢谢您收看今天的大爱会客室，我们明天见。